特教生状况多，这位小弟不爱剪发，用哭声抗议。田言蜜语公式没有任何不耐烦，顶上头发继续被修剪，情绪也慢慢抚平。这位孩子头部总是不受控转动，志工蹲在面前逗他，分散注意力。另一位志工推着这位看起来情绪不错的小男孩，分享他的新发型。家长要求闪电的造型，哦，阿姨跟美发师做耐心的做爱心。为特教生服务不是简单事，除了专业更要有耐心，他们每个月来这里义剪一次，持续15年。 我来参加这个义剪已经15年了，来参加这个义剪也15年了。这些姐妹跟着一起来，跟着不甜，我真的非常感动。即将告别2020年，义剪后也举办感恩茶会，云林特教学校校长特别颁发感谢状。15年是一段很长的时间，那感谢慈济的师兄姐能够在这么长的时间。 啊，协助我们，默默看着手上的感谢状，15年来的坚持，从一个人到一群人，为爱借力，为爱付出。大新闻真善美志工张国辉、吴淑良、沈美君，云林报道。